好多人都會有啲誤會嘅。呢啲咧絕對唔係一個腫瘤，或者唔係一個 cancer， 唔係話生咗嘢。那個血管壁裏面咧有部分嘅地方咧係薄咗，咁喺個血壓嘅衝擊之下咧，呢、這個薄咗嘅地方咧就會慢慢漲咗，形成一個泡泡。咁呢啲泡泡個個意義咧就係話，如當佢越嚟越大嘅時候咧，就會係經嗰個最弱嘅地方咧係爆破，而造成一個腦出血嘅情況。大部分的脑动脉瘤在未曾爆破之前呢是不会有任何症状的，除非就是说它压住一些神经线，譬如说好像我们第三对神经线是掌管我们的眼睛的移动和眼帘的开合的时候呢，有部分的病人呢是因为这些神经线受压呢而是导致呢是一边的眼帘是睁开不到的。但这个只是小部分，大部分人在未曾爆破之前呢是没有任何病征的，但是到它一旦爆破的时候呢，病人呢就是会出现一个很突如其来而很严重的头痛。而最典型的形容词呢就是说在一生人里面呢是从未试过这么头痛的。有些人甚至乎呢是会痛到个颈的后面呢，亦都有些更不幸的话呢是会即时呢是会失去了知觉的。其实现在我们相信呢，这些脑动脉瘤的形成呢基本上都可以分开先天性和后天性两种因素呢一起互动的。有部分人的血管呢因为这些在个血管的壁里面，血管壁度呢是会特别会比较薄弱，再加上后天我们不多不少呢血压呢都是会有些升高啦，还有一些 血管老化的情况，特别薄弱的血管壁呢就会形成一个胀了的状态，形成这些血管瘤。所以呢一般来讲最常见的年龄层呢就是大约是40岁到50多岁的人士呢是会比较多的。当然也都有少部分呢因为先天性的因素呢是个比较年轻都会有出现的。其实治疗脑动脉瘤手术的目的呢就是要修补了这个薄了的地方，使到呢那里不会再出现爆破造成脑出血。传统上呢我们会用一个开刀的技术或者叫开脑的手术呢，是用显微镜将这些脑动脉瘤的地方找出来，然后呢就再用一个很小的夹呢将它夹住了，那就可以防止了血液呢再经这些薄弱的地方呢是流出来。但是近年呢基本上大部分的病人呢都可以用一个微创的导管手术呢是完成这个目的。那微创的导管手术呢基本上我们可以分开两类。一类呢就是用一个叫弹簧的堵塞手术。方法呢就是在经这些微导管的技术呢，在这些导管呢就是入到去个脑动脉瘤的腔腔里面呢，就再释放一些白金的线圈，就将它堵塞了，好像填海这样将它填满了。那些血液呢就不可以再经那个薄弱的地方呢是冲出去。但是这个方法呢亦都有它的不好处的。因为如果当那个脑动脉瘤入口是比较宽阔的时候，塞入去的弹簧就很容易会跌出来，堵塞了主动脉或者它本身正常的血管的。所以呢现在我们都可以用一个叫引流支架的技术。方法呢就是说直情是在那个本身长出血动脉瘤的血管的地方呢，我们直情植入一个引流的支架，将它那个入口呢是封住堵塞住，将血液的流量呢尽量是倒流返去正常的血管那里，减少了流入去动脉瘤那个血液的压力和速度，咁呢从而达至了修补这个血管瘤的目的。咁这个方法呢技术上是会比较将这个白金线圈塞入去那个动脉瘤的技术呢是比较安全。但是亦都有它的考虑点的。因为如果用这个方法呢病人呢是要需要吃一段时间的薄血药，或者我们叫做抗血小板的药。咁所以好多时候呢喺一啲爆破咗嘅个案里面呢就未必可以适用到。如果呢个脑动脉瘤爆破咗，当然呢就係要需要尽快处理嘅。喺研究上经验上都话俾我哋知，如果呢啲脑动脉瘤一旦出现爆破呢，如果病人可以係捱得住，个脑动脉瘤再爆破嘅机会呢係会相当之高嘅。而当第二次爆破嘅时间呢，那个致命率是会更加高。所以如果出现一个脑动脉瘤曾经爆破过，那是需要是尽快处理，尽快医治，是防止第二次的爆破。但是如果这些脑动脉瘤是未曾试过爆破的时候，
亦都唔一定咧係需要絕對所有嘅 case 咧都係需要處理嘅。咁你就會問有啲咩情況係需要處理嘅咧？基本上我哋係會分開有幾個因素需要考慮嘅。個腦動脈瘤嘅大細係一個比較最主要嘅考慮嘅因素。當然，如果越大嘅時候咧，呢、這個腦動脈瘤爆破嘅機會就會越高啦。咁好似氣球嘅道理，如果佢出得越脹嘅時候，咁佢嗰個出現出血啊或者爆破就會越高啦。咁所以咧，一般嚟講，如果我哋去到譬如四毫米或者五毫米以上直徑嘅腦動脈瘤咧，我哋都會咧係提議病人係主動或者係積極咧係考慮治療嘅，因為研究亦都話到俾我哋聽，五毫米以上嘅血管瘤咧，佢爆破嘅機會咧就會係會升高咗好多。第二個要考慮嘅因素咧，就係個腦動脈瘤本身個形態啦。即係話，如果個腦動脈瘤係本身一個好似一個好完美嘅球狀嘅時候咧，我哋知道佢嗰個血管壁咧嗰個厚度咧係會比較平均嘅。相反，如果係一個球狀裏面，佢再有個某個地方係出現一啲波波嘅時候，即係好似再我哋俗語講，好似生多個仔佢出嚟嘅時候咧，咁我哋知道嗰個地方咧係會比較更加薄弱，而所受嘅壓力咧亦都會更加高嘅。換句説話講，亦都會喺嗰個地方咧容易出現爆破。咁如果出現呢啲情況，或者發現有呢啲情況咧，咁我哋就會比較更加積極咧去需要治療。另外一啲因素就要考慮到病人嘅年齡啦，同埋有冇其他嘅疾病係需要整體嘅考慮嘅。譬如話，如果個病人係需要係因為啲心臟嘅問題，或者其他之前中風嘅問題，係需要食一啲薄血藥啊，或者係一啲抗血小板藥嘅時候咧，個考慮嘅因素咧就會多咗。都有啲病人咧，就係話，如果佢嘅腦裏邊有多過一個動脈瘤，而之前咧已經試過有一個動脈瘤咧係出現曾經出血嘅話咧，其餘嘅動脈瘤爆破嘅機會咧都係會比較高啲嘅。咁所以有呢啲情況咧，我哋都需要咧係比較積極去考慮咧係去治療。